嗽，导致连环车祸。发生在13号中午，台中市中心路有辆货柜车，它在下坡路段的时候突然失控，连撞了4部车。好，不幸中的大幸，被波及的民众只有受到轻伤。肇事的货柜车驾驶没有酒驾，他说自己因为气喘突然发作了，连续咳嗽才会车辆失控。黑色休旅车刚停在槟榔摊前，万万想不到大难临头，庞然大物从后方追撞，休旅车瞬间消失镜头前，因为它被一路推撞。35吨重的货柜车重力加速，简直像打保龄球，连续再撞路边停放的货卡、2台轿车，最后撞断招牌路树，还把车撞到路旁草丛。打啦，我有打袂起啊，就直直偏地人。货柜车驾驶脚部受了点伤下车，他太太当时也坐在车上，他没有酒驾，但好端端怎么会失控连环撞？我本身就下久嘛，当咧扫，行道路咧抓，我也袂赴啊。2台车拢你会搭落田底啊？系啊。事发在台中中清路7段，13号中午，黑色休旅车本来停车要买槟榔，驾驶还没来得及下车，却遭货柜车推撞，车后方全毁，人受轻伤，但受的惊吓更大。是要叫因吊车，甲你载就好。没有，我叫公司，我叫公司的。意外原因，交通队还要调查。这一撞毁了4车，还有店家的招牌，可赔大了。民视新闻乔嘴林进龙台中报道。